佢喺全球范围嘅高速公路、普通公路、所有公路挑战燃油效能。汽油价格喺世界各地上升嘅同时，佢依然系燃油效能最佳嘅小型房车。同类车中率先使用 1.4 公升涡轮增压引擎，高性能低油耗，难怪佢喺全球60多个国家都系增长最快嘅品牌，喺本国同受欢迎。全新 Chevrolet Cruze 同级车系中最悭油，超越一般驾驶 Cruze。多伦多市议会投票通过解散石堆房屋公司现任董事会。福特今次大获全胜，联邦政府斥资巨额购入军机，预算金额或会超过原本计划一倍。利比亚局势持续动荡，欧洲政府国家出招制裁现任政府。埃及再度爆发示威，民众敦促临时军政府加快改革步伐。欢迎收睇星期四嘅晚间新闻，我系刘嘉欣。新闻嘅详细内容，多伦多市长福特昨晚召开市议会特别大会，讨论解散多伦多社区房屋公司嘅动议，并委任前市议员奥提斯成为公司过渡期嘅负责人，直至新嘅董事局成立为止。虽然动议遭反对人士嘅抵制，双方激辩六个几钟头之后，一直持续到午夜，市议会最后投票以25-18票。通過了解散多倫多社區房屋公司董事局，從而結束了個幾星期以來多倫多社區房屋公司因為濫用開支醜聞而引發的爭論。市長福特在會後的簡短記者會上表示，這樣是重建市民對社區房屋公司的信心的第一步，租客亦都會感到高興。而另外，根據最新的決定，多倫多市前市議員奧提斯將會擔任社區房屋公司過渡期的負責人，直到新的董事局成立為止。多倫多社區房屋公司是本國最大的社區房屋公司，擁有164,000名中低收入的租客，這些人包括長者、單身家庭、難民和新移民等等。多倫多公職局工會日前對省府發出抗議，抨擊省府立法禁止多倫多公職局工人罷工的做法。工會代表表示，省府一方面聲稱順應民意，但是轉頭就拒絕多倫多新任市長福特要求省府對公職局增加撥款的要求，這個做法只是為了在秋季省選中贏得多市市民的支持。而省長麥堅迪就表示，拒絕對公職局撥款和禁止工人罷工兩者不能夠相提並論，因為福特提出將多倫多公職局服務列為必要服務的要求，得到多倫多市議會的支持。麥堅迪說，省府禁止公共交通工人罷工是一個正確的決定。多倫多公校教育局的委員會昨晚投票反對一項在更多中學學校裡面安裝電子屏幕的建議，該建議包括用電子屏幕播放廣告。目前多倫多市中心的4間中學已經在一項試驗計劃下安裝了電子屏幕，但是就還未發布廣告，只是發出一些學生製作的影片和一些普通的訊息和通告。教育局原本打算將這個試驗計劃推廣到70間中學，並允許這些電子屏幕用1/3的時間發布廣告訊息，教育局因此將獲得額外的收入。但是反對這項計劃的教育委員會指出，學生來學校不是為了看廣告，而有委員會表示稍後會再次提出這個建議。多倫多同安省多數地區今日仍然出現濕雪天氣，溫度在2-4度之間，咁預計呢種天氣會一直持續到週末，而週日就會出現陽光。安省南部地區自昨日開始出現濕雪天氣，導致道路泥泞，而部分地區嘅教育局今日被迫取消校巴服務。據本國環境部預測，聽日安省多數地區仍然會落雨，降雨量介乎15-25厘米之間。而安省西南部仲可能會出現大雪，咁至於尼亞加拉西南部地區就會出現少量降雪。國會預算官員嘅一份最新報告指出，聯邦保守黨政府購買65架 F-35 噴射式戰鬥機嘅價格，比原先估計嘅數字多咗一倍。報告指出，政府向美國飛機製造商洛克希德馬丁公司購買呢種新型隱形式戰鬥機嘅計劃，
在考慮飛機製造成本每年增加 4% 的情況下，估計在30年的合同期，開支金額將會接近296億美元。而政府之前就表示，這些飛機的價格包括維修成本在內是160億。報告還指出，由於沒有足夠的資料，很難估計這筆巨額合同如果開放給多間公司競標，而不是現在的一間，價格會是多少。國際方面，先看看有關利比亞的局勢。利比亞政府軍和反對派武裝今日繼續在多個城市激戰。紅十字國際委員會主席克倫貝格爾表示，利比亞已經陷入內戰，平民傷亡數字激增。昨日同一日，法國總統辦公室發布消息指，法國承認利比亞反對派是利比亞人民唯一的合法代表，成為首個承認利比亞反對派合法地位的國家。一名反對派武裝分子今日同路透社記者講，反對派武裝又重新奪回西部重要城市薩維耶的核心地帶。薩維耶是首都的重要城市，距離的尼波里以西50公里，具有重要的戰略意義。另據報道，政府軍包圍了薩維耶，切斷了反政府武裝的食物和藥物供應。而在東部的石油重鎮拉斯拉諾夫和本焦雅德，反對派武裝和政府軍的搏火就更加激烈。據報道，反對派發射了多枚火箭炮，並使用坦克等重型武器。另外，路透社今日援引法國總統薩爾科齊辦公室的消息指，法國已經承認反對派組建的臨時國家委員會是利比亞人民唯一的合法代表。薩爾科齊辦公室的一名政府官員表示，法國將會派大使前往反對派佔領的利比亞東部城市班加西，並且接受利比亞反對派的代表前往巴黎。據報道，這個聲明是在法國總統薩爾科齊和利比亞臨時國家委員會的兩名代表會見之後發出的。針對利比亞局勢，部分西方國家相繼宣布採取制裁措施。今日上午，歐盟各國外長在布魯塞爾舉行會議，就對利比亞的制裁措施進行協商。同時，北約各成員國的國防部長定於今日和明日舉行會議，就是否在利比亞設立禁飛區展開協商。俄羅斯今日發表聲明指，俄羅斯將終止對利比亞銷售武器。據俄羅斯傳媒報導，俄羅斯和利比亞有價值20億美元的武器合約，並即將完成簽署另一項價值18億美元的地空導彈合約。路透社分析認為，俄羅斯這個舉動是為了進一步由外交上孤立卡達菲。在同一日，德國經濟部長表示，德國已經凍結利比亞中央銀行、利比亞投資局等重要金融機構的資產，以對利比亞實施更嚴厲的制裁。據了解，利比亞投資局是利用石油收入在海外進行投資的重要機構，擁有大約700億美元的主權基金。另據報導，在卡達菲的特使在9號向埃及武裝部隊最高委員會遞交了卡達菲的一封緊急信件之後，再有3名特使前往葡萄牙、希臘以及歐盟總部所在地比利時的布魯塞爾和多國外長舉行會談。美聯社分析認為，卡達菲此舉是為了爭取歐洲各國的支持。在埃及首都開羅，連續第二日有示威者爆發衝突。示威者佔據成功推翻前總統穆巴拉克政權的示威活動大本營自由廣場，要求臨時政府軍加快改革。留守在自由廣場的一班示威者和要求他們離開的群眾爆發衝突，雙方互相投擲石塊，在街上追逐，亦有人焚燒物件。軍方要架起欄杆將兩批人分開。而另一方面，大批信奉基督教的科普特人亦在市內示威，部分人手持國旗及十字架高叫口號，抗議星期二有伊斯蘭教徒向他們襲擊及焚燒教堂，造成13人死亡，超過140人受傷。軍方就加強戒備，以防再爆發衝突。在穆巴拉克落台之後，開羅市面一直都沒有足夠警力維持治安，要由軍方負責。美國的民意調查顯示，總統奧巴馬的民望跌至不足50%，不利奧巴馬尋求連任。最新的民意調查顯示，美國民眾對國家前景的信心創兩年來新低，超過60%受訪者認為美國走錯了方向，比上月調查時增加近10%。
同時亦係自總統奧巴馬2009年上任以嚟最多人唔認同國家路向嘅一次。美國經濟有起色，但係仍然無助奧巴馬民望。不足一半受訪者認同奧巴馬嘅工作，比上月微跌2%。而當中對奧巴馬尋求連任至關重要嘅獨立選民，即係冇特定政黨嘅選民，更加只有37%嘅人認同佢嘅表現。分析員相信，多項結果相對以往差，係同最近北非同中東政局連帶汽油價格急升，直接影響民生有關，會對奧巴馬尋求連任造成障礙。美國財經雜誌福布斯公布最新全球富豪排名，受惠於新興市場的經濟迅速增長，中國、俄羅斯的富豪數目急增，而香港首富李嘉誠就穩佔華人富豪首位。墨西哥富商71歲的斯里姆蟬聯富豪榜榜首，他的集團壟斷墨西哥的電訊業，又投資石油、旅遊等行業，去年賺了205億，資產暴增至740億美元，遠遠拋離各國富翁。緊隨其後的是微軟的創辦人蓋茨，坐擁560億美元資產，增加了30億。而排第三的是著名投資者巴菲特，資產總值由470億上漲至500億美元。而至於華人方面，香港首富長江實業集團主席李嘉誠以260億美元排第11位，資產總值增加50億。內地互聯網搜尋器百度的創辦人李彥宏以94億美元的身家排第95位，成為首位中國富豪躋身頭100名之內。而家先休息一陣，喺稍後翻嚟中港台環節將會報導。港府昨晚深夜向立法會提交了修訂後的臨時撥款決議案，立法會聽日會開會討論。